我们在西沙几个小岛采访时，总能听到不同岛的官兵说起同一个人，老邓。每当提到老邓，官兵们的眉宇间都显露出一种兴奋的表情。这老邓到底是个什么人物？官兵和老邓有着什么关系？说意思父母吧，也说话这个话可能有点大，我感觉确实还是，说真的话，感觉两个字很亲切，真的很亲切啊。一个普通的渔民竟能获得战士如此高的评价，这更让我们对老邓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你只要说给他写张纸条给他，你父母说带颗针，他就会给你这个买一颗针，然后拿个这个小纸箱给你包起来，然后这边交给你，写上你的名字带给你。这么多人啊，也不是一个岛啊，所有小岛的啊，每个人都是那样啊。包括有些时候家里有什么急事，你可能打个电话给他，因为我们这里钱也汇不出去，你们也知道是吧？他就会把钱给你退或者什么的，然后你过来你再给他就可以。而且包括说这个岛上村里面的这些工资卡存折啊，交给他下去取点钱。很有诚信，我们也很相信他。官兵们为什么会如此信任他？老邓又为什么热心地做这些繁琐又承担风险的事情？这让我们更加急切地想见到老邓。陈航岛的战士告诉我们，非常巧，下午老邓的船会过来送补给品。摄制组当即决定临时更改原先的拍摄计划，到码头会会这位名扬西沙各岛的老邓。来到码头的时候，老邓还没到，守岛战士三三两两聚在一起，好像在等待远离家乡的亲人归来一样。由远及近的马达轰鸣声打破了码头的平静，一艘看起来有些斑驳的渔船缓缓驶进港口。战士们说，开船的这位就是老邓。老邓叫邓大志，家中排行老三，是海南琼海人，今年49岁。由于常年在海上作业，他看上去要比实际年龄稍微大些。老邓从1997年开始就为东岛、陈航岛、珊瑚岛、金银岛和西沙最艰苦的中建岛运送蔬菜等补给品。在此之前，他一直靠捕鱼为生。老邓家祖祖辈辈都是渔民，家庭收入还算不错。然而，如果不是因为海上的一次意外经历，老邓的生活可能与西沙部队永远没有交叉点。那是1996年的10月份，正在陈航岛附近捕鱼作业的老邓，突然遇到了一场暴风雨，他的小船在风浪里险情不断。后来在岛上驻军的帮助下，他才安全地把船停在了陈航岛的码头。这次暴风雨困住了好几条渔船，由于那段时间海上天气一直不好，部队的补给船迟迟到不了。陈航岛上的官兵已经很多天没吃上蔬菜，当时驻守在陈航岛的营长就跟停靠在码头的渔民说，船老大，下次如果再过来捕鱼，方便的话就给守岛战士们带点蔬菜吧。老邓和其他几位渔民都表示可以代劳。没过几天，这些避风雨的渔民陆续地把新鲜蔬菜送到了陈航岛上，可是一年后只剩下老邓一个人还在继续为岛上的官兵送菜。这看似并不难的事儿，能坚持下来是多么的不易呀。更可贵的是，老邓不仅忠于了承诺，还从顺便送送菜到基本上成为部队最依赖的补给船。从为一个岛送菜到自觉地为多个岛送补给和各种日常用品，从一个毫不熟知的陌生人到官兵们举钱、存钱、汇款，这些很私密的事情都放心地交给老邓代办。我们难以想象，14年里往来于西沙各小岛之间，他经历了海上的多少次风险，又倾注了多少心血和时间。他叫邓潘旺，
是老邓的儿子，今年刚24岁。2009年春节前刚结婚没几天，就被父亲带着出海给部队送补给品。是什么原因让老邓这么着急，似乎不近人情的让一对新人分离呢？考虑以前是没有冻库，所以提前春节之前，如果你把菜种过来，没地方那个冷藏，只存起来，只要烂，必须要春节前之前，就是大年的27左右，必须要过来，等着看明光明过年，把菜种过来。一到春节前，老邓都会把蔬菜和过年的用品送到岛上来，这不是一年两年的事儿，而是年年如此。中国人讲究过团圆年，可老邓每到过年就出船给官兵们送菜，他的家人难道没有想法吗？说想法嘛，肯定有，可是没办法，官兵需要我们，没办法，需要我们这把这些粮食、蔬菜啊，给他们送过来，让他们，他们是为我们保卫祖国国家，必须要让他们或者过一个年，舒舒服服的过一个年，完整的。老邓给官兵们买的大大小小的用品都是按市场价收费，如果买来的东西出问题，他还要负责拿回去找卖家或修或换，简直就是一条龙服务。你们看还有什么东西要带的吗？下次要来的时候要带什么东西？给我带一下饼干，给我带一下饼干。我女朋友记下来，我女朋友快过生日了，好，帮我寄两个凤尾螺给她。好的。到时候地址再发短信给我。老人带两本那个汽车的杂志。官兵你都能叫上名来？对，官兵处管的。他是谁呀？廖世飞，广西的。广西的，他是后面董振勇，这个心脏是我就不接触过很多，不了解，这两个我都是。这个是刚过来的。俗话说，铁打的营盘，流水的兵，岛上多少官兵一茬又一茬的换，老邓都能不加思索的说出他们的名字和职务。这个质朴善良的渔民，已经把官兵的苦与乐融入到自己的血液之中。听官兵们说，老邓做这些事从不收一分报酬，全是义务的。那么他养家糊口的钱从哪里来呢？老邓说，他在给每个小岛官兵送完菜和生活用品后，在返家时补一些鱼带回去卖，就能维持家用了。老邓得知我们第二天要前往珊瑚岛拍摄，他邀请我们坐他的渔船去，因为他正好要去珊瑚岛给官兵们送补给。一大早我们坐上了老邓的渔船，驶向珊瑚岛。还没到珊瑚岛码头，就听到了守岛官兵热烈的锣鼓声，这鼓声和舞姿是迎接摄制组和老邓的到来。那个温鹏超，这里有个包裹。好的，谢谢。大成功。我给一个包裹。谢谢。谢谢老邓，好，谢谢老邓。一位有着高学历的特殊渔民，是什么原因让他甘愿放弃城市舒适的生活，来到这偏远西沙小岛，过着风吹日晒的生活？他如何融入渔村生活的？请继续收看《西沙人家》。听说有一位硕士研究生在西沙赵树岛上当起了渔民，我们很好奇，很想会会这位高学历的渔民。早晨8点不到，我们就来到他在赵树岛的家，可是却吃了闭门羹。邻居说他很早就出海了。从外观看，他自己搭建的房子和其他渔民的房子比略显讲究。湛蓝的海水离他的房子也就10来米远，门前的抗风筒形成了天然的挡风屏障，这才是地道的海景房啊。
令我们不解的是，这位硕士研究生为何放弃所学知识来捕鱼？中午，这位特殊的渔民终于现身。哇，你这小屋挺好啊，非常凉快，比外面凉快多了。他叫陈旭，是1987级兰州大学计算机管理专业毕业的，后续读研究生班，四川成都人。本来在城市里有一份不错工作的他，为何出现在西沙小岛捕鱼呢？其实谈不上是来捕鱼，只是以前觉得这地方很美，然后到这儿来就不想走了，然后是把回去了以后把工作放弃，下了很大的决心，才到这儿。宁静嘛，自娱自乐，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感觉好像找到一种就是怎么去生活。以前那种在城市里面这种生活就觉得很浮躁，我就觉得这样很自在。陈旭不喜欢城市里的浮躁，在城市里他感到孤僻，几乎没有什么朋友。但是当他偶然来到西沙群岛，似乎周围的一切都变了。跟他们接触，在他们身上就能发现他们很多优点了，知足常乐，这是他们的最主要的，还有与人为善，然后没有那么多的欲望跟需求，然后像他们有的时候我也在想，他们抓鱼，今天赚了100-200块钱就不会再出去了。陈旭很得意自己的钓鱼装备。他依靠目前世界最先进的钓鱼工具和科学的钓鱼方法，一年能收入10多万元。现在他又把科学的钓鱼方法传授给了当地渔民，使当地渔民的收入比原来翻了一番。抓到最大的一个呢，78斤嘛，70万。然后这个就是一个刹车皮，刹车皮，你看，你把这个。我把这个给你卸了，你自己试一下，你看你能这一大鱼是怎么钓上来的？别拉这个绳子，拉嘛，对，拉，是不是很轻松？对，再拉呀。啊，这鱼咬钩了就不能。咬钩了，我还可以给你加力。你现在还拉得动，你现在还拉得动，你拉得动，我再给你一个刹车皮，再给你拉力，根本就拉不动了。啊，对。但我这个是专门自己做一个活。就插上，插在那里，对，插上以后中了鱼肉就把这管抽出来，还有一个腰带，然后就是不断的收缩，给它一股力。因为鱼在水里头力量很大，是的，要有100斤的鱼壳，那它就放线了。大，我们现在首先我们这个，我就他自己他要带着这个线跑啊。好，我让他，你慢慢收就是了。这个鱼一重一咬对吧？一次它一咬奔这个地方，它要100斤，这个线要100斤，出去我就收，再收。但我这个收入我很快的，我这有两个速度收线，我收线它有力量的时候我就不拉了，对，它往外拽你就放一下，然后你再收嘛，就遛它嘛。在城市里有人遛狗，陈旭则在西沙遛鱼，日子过得那叫一个惬意。不过我们仍然感到好奇，他是只身来到西沙当渔民的吗？陈旭的父母在成都都是大学老师，这个家庭可以称得上是书香门第了。他的父母得知儿子在西沙当渔民是什么反应呢？因为我现在怎么说啊，已经算成年人了吧，这个40多岁了，自己能约束自己，所以父母就说就提了两点，一个不要做违法的事，第二个啊爱护自己身体，就这种，因为父母也很开明，那就去自己愿意做什么事情，只要你这两条保证那就行。这条并不豪华却颇具品味的船是陈旭来西沙后买的第二条船，他还准备买第三条船，让自己的捕鱼装备越来越先进，充分满足自己的精神需求，就如同电脑迷不断地追求最新的电脑装备一样。陈旭在送别我们的时候把他心里最隐秘的话告诉了我们。父母希望从小就要求很严嘛，从小就喜欢跟这个小孩比啊，比他学习好，或跟那个比，工作中也是比，然后工作中啊就跟同事，对不对？朋友、同学、以前同学比，
这种生活我觉得很累，然后比来比去差距可能越来越大，有好的有比好的比不上，比下的又不愿意跟别人比啊，到最后觉得很累，就自己做自己愿意做的事就行了。浅海捕鱼有着怎样的玄机？为何宁静的永兴岛码头上会人头攒动？没有空调的高脚楼里又怎能防御酷暑？请继续收看西沙人家。在西沙的永兴岛，我们碰上了一个正要去浅海捕鱼的渔民郑有基。他捕鱼的姿势十分独特，站在水里，上半身像蝶泳运动员一样，双手用力拍打海面，发出啪啪的响声，这让我们感到十分奇怪。因为钓过鱼的人都知道，钓鱼时要非常安静，鱼儿一听到响声就会游走。这老郑捕鱼怎么反其道而行之啊？原来这招叫引鱼上钩，通过拍打海面故意惊扰浅海的鱼，让它们四处游动，这样就有可能挂在布满倒钩的渔网上，捕鱼人就可以轻松将鱼从网上取下来。用这种方法，不一会儿老郑就将两条墨鱼收入囊中。半个小时的功夫，老郑的鱼箱里已经有了四五条鱼。和以往相比，今天的收成很一般，但是他必须收网了，他还得赶去永兴码头，今天可是岛上的大日子。当摄制组赶到永兴码头的时候，平时十分宁静的码头，此刻却因为海南渔政琼沙三号补给船的到来变得人声鼎沸。面对突然的喧嚣，我们仿佛回到了热闹的都市。每次补给船到来，整个永兴岛上的居民都像在过节，岛上的商店、银行、邮局都会因为补给船的到来而提前下班。大伙儿早早地聚集到码头，或等待亲人回家，或来取自己托人带的生活用品，还有的只为感受那久违的喧嚣。永兴村的傅在愁也乘坐琼沙三号从老家万宁回到西沙，他的家人早早就在码头翘首以盼。2009年11月，西南中沙群岛工委在征得海南省政府授权后，在永兴岛和赵树岛分别成立了村委会，由村民投票民主选出村干部，傅在愁就是第一任村委会主任。据介绍，这两个村村委会干部的产生完全是根据选举法的程序进行的。你投票了吗？投给谁了？保密不能说是吧？投给主任了是吧？两个都有啊。两个都有。你为什么要投给他们俩？他们在岛上工作干得不错嘛。我们在赵树岛见到了村委会主任和副主任，据介绍，他们当选后工作非常繁重，因为海南省西南中沙群岛工委对七连屿村有一个大的构想已经在实施中。在赵树岛这样的一个村委会，我们现在的话呢已经开始进行了规划，包括码头的建设，包括村庄的这个建设啊，我们进行一个全面的规划，对今后呢对渔民的生产生活的这种补给保障，同时的话对咱们渔民居住的环境进行全面的规划和建设。那么我们的想法呢，这个村委会的这个那个渔村的建设啊，一个是满足那个渔民们的居住，第二的话呢要建设一个中国最南端的咱们这个海岛上一个自然的带有浓郁的海岛风情和渔家风景的一个小村庄。永兴村村委会主任傅在愁在2001年来到西沙海域捕鱼，起初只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想在老家以外的地方拓展捕鱼生意，没想到来到西沙之后，发现这里的鱼类资源非常丰富，收入也增加了，于是他决定留下来，这一留就是9年。
如今的老傅已经很少出海捕鱼了，他主要靠收购村里其他渔民的海产，然后再统一销售给岛上有需求的单位和个人。在他的家中有一个十几平米的洞库，很有规模。永兴村渔民的居住环境很有特点，大部分渔民都住在岛上的碉堡里，碉堡里空间很高，墙壁厚实，即使气温很高的时候待在里面也不觉得闷热。还有渔民住在热带雨林中的建筑高脚楼，这么一排工程不小的房屋是怎么建起来的？这个住房的木材都是从哪儿来的？从海南运过来的。建这个房子大概花多少钱？嗯，要10000多块钱。整个三间。嗯。啊，那这个有多大？可能4来平方吧。看起来小小的房间，住着能舒服吗？进屋一看，才发现真是应了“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这句话。10平米左右的房间，南北通透，风扇、电脑、饮水机，该有的现代化设施都有了。虽然室外气温达到了30摄氏度左右，但是小屋里却感觉非常凉爽。除了南北通透外，屋子顶棚的设计可谓独具匠心。顶棚的上方大约15厘米处，有一层和屋顶一样面积的布，布的上方又是浓密的椰子树。椰子树叶本身可以阻挡一大部分阳光的温度，而布与顶棚之间的空间又有利于空气的流动，这样热气不会在屋顶积聚，房间里自然就很凉快了。赵树岛的渔民勤劳朴实，对岛外来的客人格外热情，他们招待客人的最好方式就是把当日捕捞的海鲜让客人品尝。这种既原始又简单的方式，也是对我们摄制组的最淳朴、最友好的表示。西沙的红蟹，哪里没有红蟹？红蟹，哦，别说没有，它迎来长得就是红的，叫红蟹。好，来，哎呦，这真好，好。哎呀，这是很满足了，这个别的地儿没有啊。哎呀，一定话讲。不用，又来什么了？哎呦，真香真香！哎，亲切用的词儿也没有。哎呀，早知道我要那大的了。大家分享一下，来吧。哎。哎呀，没事，来来来，赶紧赶紧。还有。好吃吗？好几个，真好吃，很香啊。南海海域蕴藏着丰富的海洋资源，随着北部湾化界，广东、香港的渔民纷纷向南海转产，看着渔民一拉网就有一条鱼上来的喜悦景象。难怪研究生陈旭选择来西沙当渔民。为了给在南海生产作业的渔民提供后勤保障，海南省西南中沙群岛工委办事处在西沙永兴岛建设了渔业补给基地。随着渔村基础设施及捕捞技术的进步和完善，西沙群岛上的渔民已不是传统的渔夫了。他们的根深深地扎在沙石里，牢固地扎在岛礁上，他们是真正的西沙人。海龟，海洋中的古老居民，已在地球上生存了1亿多年，他们曾是生活在沼泽地带中的爬行动物，后来逐渐进化并适应了海洋里的生活。海龟进入海洋后是怎样生活的？西沙海域的珊瑚是如何以多取胜繁衍后代的？敬请收看走遍中国系列片《海岛巨型》第7集《海底的族群》。